每晚八点，聆听读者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读者，我是主播杨柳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到的文章来自于作者妍妍。中年人生活记，爱哭但绝不认输。关注读者新媒体，一起成为更好的读者。有天收到读者的私信，我今年45岁了，有老婆有孩子，可中年生活太苦了，偶尔还是会在失控的时候一个人躲在厕所哭，从来不敢当着别人的面前哭，这把岁数了太丢脸了。记得奇葩大会上，一位情绪摄影师曾经分享过，很多人都在镜头前流泪，但照片出来时，所有人都没有拿流泪的照片，好像流眼泪是件羞耻的事。谁说不是呢？只要你是男孩，从小就会被强调，哭是一件很丢脸的事，男儿有泪不轻弹，所有男孩都被这么教育变成男人，以至于中年之后，他们变成了父亲、儿子、丈夫，或是更多的身份，这其中任何一种身份都不允许他们软弱。他们精于卖笑，为了讨老人欢心，为了给孩子榜样，为了另一半安心，他们在家里卖笑；为了迎合上司、讨好客户，他们在职场卖笑，再痛苦都得笑。一家老小都指望着你呢，你是个男人就把眼泪憋回去，中年男人没有权利流眼泪。可男人40岁最为脆弱，无坚不摧的中年人开始出现越来越多支撑不下去的时候，撑这个词不知道什么时候成为他们的日常。在漫长的一生里，你也许永远不会知道，一个中年人为多少事撑着撑着就哭了。男儿有泪不轻弹，只是未到伤心处。曾在新闻上看到，深夜的街头，一位男子蹲坐在地上嚎啕大哭，问起缘由才知道，原来他的父亲被诊断出癌症，接受了化疗，病情却越来越严重，不敢在家哭，只能等到夜深人静才拿起一瓶酒跑到街上哭。我爸小时候对我好得很，我现在也为人父母了，今天趁着家里没人在，我才在这儿哭。什么时候一个中年人会抛弃面子在街上哭泣？是当他到了最痛苦和绝望的时候，生活几乎要把他逼进死角了，面子和尊严还算什么呢？请回答1988里，平时乐天派的金社长，每到自己生日当天就郁郁寡欢，对什么都提不起兴趣，站也不是，坐也不是，浑身难受。所有人都在帮他找原因，直到在磁带里听到妈妈在世时的声音，他却突然哽咽了，原来自己潜意识里还是很想念妈妈。现在我好像知道原因了，看来我是想妈妈了，我原以为不会，可看来我是不知不觉的就想起妈妈，哪怕是打通电话也好，哪怕是给妈妈打通电话也好，可没地方打电话。妈妈，我真的好想她。中年男人不擅长表达自己的情绪，但不代表他们没有情绪，也不代表没有深刻的情感冲动，很多时候都只是男人有泪不轻弹，只因未到伤心处罢了。人前谈笑风生，转身默默崩溃，
奇遇人生最后一期的主人公杨金明，开着一家修轮胎店，同时是一位边远山区的电影放映员。他的家三个月前发生煤气爆炸，一岁多的女儿当场死亡，妻子至今在医院治疗，他和11岁的女儿玲玲相依为命。喘不过气的每一天，连女儿的一日三餐都无法照顾，可他却意料之外的乐观。人生就是坎坎坷坷，不怕的，人都没事了。于是他依旧在出事的厨房做饭，依旧谈笑风生。阿雅疑惑了，一个人怎么可以这么坚强？直到提出带玲玲去看妈妈，他一开始还支支吾吾，后来迫不得已掏出手机，照片上玲玲妈妈已经被事故弄得面目全非。原来一直不让女儿去看妈妈，是怕她无法接受妈妈受伤严重的事实。她低头摆弄着放映机，一边迅速用袖子偷偷抹了眼泪。那晚她流着眼泪说，我是让杨玲玲有一个完整的妈妈，我伤心我无所谓，只要是我姑娘好，她开心，我什么都无所谓。原来这么苦，苦到三个月了依旧无法事过境迁。想起柴静说，从尘土里来的人能理解开怀大笑背后的酸楚，也知道幽默是面对不完美人生的最好办法。有些笑容背后是咬紧牙关的灵魂。杨金明的人生是万千中年男人中平凡的一个，真实又残忍。外表乐观的中年男人往往更脆弱，那些灿烂的笑容都是故作的武装，他们让我们看到的永远只有好的那一面。生活本来就是不容易的，当你觉得容易的时候，一定是有人笑着替你承担了属于你的那份不容易。中年男有多疲惫，只有他们自己懂。可怕的中年里描写了这样一个场景，布兰登精疲力尽，今天他已经穿着他的登禄普绿色闪电跑鞋跑了4英里，骑行了10英里，上了一堂尊巴课，换了一整晚上网查询各种疼痛和肿块的信息，看他们是不是癌症和糖尿病的前兆。凌晨3点，他会被焦虑的噩梦惊醒，梦里23岁的大学毕业生都能完成他所有的工作，并且只要他一半的工资。朋友的一通电话，父母的体检报告，公司的裁员危机，孩子的一场病，伴侣的一场举动，身上奇怪的变化。人到中年，任何一件看起来稀松平常的小事，都足以让一个中年男人丢盔弃甲，举手投降。早年蔡康永曾与成龙做过一次访谈，蔡康永问，拍电影累不累呀？就这么简单的一句问话，成龙在节目开始就哭了整整15分钟。哪怕是拍戏断手断脚浑身是伤的时候，他都没有哭过，却被一个简单的问题击溃了防线。这又何尝不是中年男人的缩影呢？那些看起来光鲜亮丽过得很好的人，心底里都埋了太多的隐忍和不被注视的脆弱。有人说别同情40岁的男人，这不过是你将来的样子。40岁的男人是什么样子呢？中年男人是秃的油腻的，平均体脂超过26%，他们似乎与一切美好相去甚远，界限分明。中年男人是什么样子呢？中年男人无人可依，他们奉养老人，照顾儿女，关注伴侣，还要在职场拼杀。他们一睁开眼，
就要为别人活。像被绑住了手脚的落败英雄，想像年轻的时候奋力挣扎一下，却被绑得更紧，因为已经输不起，也就不敢乱动了。那些曾经如泰山般毅力的中年人，将一身的疲惫和生活的不堪都妥帖地藏好，他们默默擦泪，承担了所有的难，面对你时只剩脸上的漠然微笑。中年人有多疲惫，只有他们自己懂。隐忍的中年，回不去的人生，狗日的中年中揭穿的中年人很血淋淋。激情对中年人是一种浪费，而梦想对于中年人则是一个排放，守得住忠烈，还要做得好婊子。中年是狗日的现实，现实这么狗日，哭一哭很过分吗？很多人都以为人生会随着经历的增加而变得越来越铁石心肠，越来越不把小的打击当回事。然而人之所以为人，最神奇的地方在于，随着年纪和阅历的增长，我们的心肠反而变得越来越软了，一点芝麻绿豆的事都可以哭一哭。男人也是人，当然也是一样的，哭一哭并不是什么可耻的事。悲伤是应该被看见的，正因为社会太崇尚正能量，每个人才被动变成一副刀枪不入的模样。但每个人都有悲伤的时候，强行压抑情绪总有一天会被反弹回来。就像《银魂》里说的，所谓眼泪呀，是一种流出来就能把痛苦悲伤一并冲走的好东西。度过最悲伤的那一刻，人就能往前走了。男人们哭一哭只是为了往前走罢了。菲茨杰拉德40岁写崩溃，他说，一个成人的内心，那种希求气质超群的渴望，那种不断奋斗的渴望，最终只会让忧郁雪上加霜。对一个普通的中年男人来说，中年到了一个由不得自己任性的阶段，比任性更重要的是责任。激情太奢侈了，梦想太遥远，人到中年，生命中属于自己的位置一步一步向后移，他们卑微和懦弱，不过是为了换取那珍贵的平静。你永远不知道一个中年男人在这个世界上要为多少事情哭，但他们却是因为知道自己为什么而活，才会去忍受任何一种生活。以上是今天和你分享到的文章，我是主播杨柳，感谢收听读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